不会让我觉得这个剧是个虐剧，虐他的情感，虐他的感情状态。噔噔噔噔噔。背肌、健身杯，偶尔健健身。我昨天就很多时候吧，就比如29集，还有49集，还有认亲，下雨天认亲，就很多，就是我知道接下来要发生什么的时候，就已经开始眼泪就开始往外止不住的往外冒了，我都不敢看。我也是，眼睛很肿。33、34也很好哭，29也很好哭。就像我上次写那个烧烤，很难保持眼睛干燥。因为我今天的戏份就是婚礼，也很重要。心想我一定不能哭，一定不能让自己眼睛肿起来，但好像很难改变主旨。4849演的时候是不是也很难受？对，演的时候带入到周富之的角色当中，大多数的情况下还是挺欢乐的，因为周富之他很坚韧、很乐观、很开朗，但是在面对小水母、面对中年周富之的角色，每一刻都很心酸吧。就我顶着那个妆造，我就觉得就很难过了。不虐，是的，不虐。柴 CP 上线。上2很难吧？上2应该比较难。上2起码还要很久之后的事情了。婚礼戏份，看来大家都已经刷到很多路透了。我们的婚礼戏份也是我在剧里体验过的最盛大的婚礼吧。这是我拍过的所有剧里最盛大的一次婚礼了。无论从群演还是置景，还是拍摄的那个戏份的重要性上，都是我拍过戏份最重的一次婚礼。因为我今天起得很早，我今天是3点钟起床的，然后我昨天就看到了很晚，看到了2点钟。看到2点钟以后，今天3点钟起床，收拾完去现场睡了大概有20分钟半小时，然后刚刚也睡了半个小时。周富之是个艺人吗？我觉得是吧，我觉得是。但是我觉得周富之他的性格不是体现在艺人和哀人上面，他体现在他的乐观开朗，是一个很优秀的品质。这个有很多哀人也会有这样的优秀品质，我觉得这个倒还没有说你从他的性格上体现出是一个艺人还是哀人。有很多哀人虽然说可能没有说像他一样那么社牛，但周富之身上最宝贵的那个坚韧的品质还是都有的，内核很强大。今天我还看到有一个评论问，为什么周富之生活在这么苦的一个原生家庭情况下还能如此的坚韧乐观积极，
然后想了想，就是周富之他身边围绕了很多爱他的人，他爸妈很爱他，不管他的家庭多苦，但是他的爸妈很爱他，这一点就让他就保持一个很正向的一个性格的塑造。然后他的发小好兄弟也特别的爱他，讲义气各种。而且像周富之，他从小都是一个乐观积极的一个形象，在遇到歹徒的时候还能挺身而出，所以说他日常生活中一定是一个阳光开朗的一个人。可能大多数的人对他都是一个非常善意友善的一个状态，因为谁不喜欢身边有一个乐于助人的一个小太阳呢？所以周富之他可能即使生活过得很艰苦，但是他的性格塑造成长都是很健康的，只是遇到了余文胜那个人。41集那个杯子，真是败给你们祝家的人了。反正我今天是看到了66集，66集之前你们说的每个点，我基本上都能接上。现在在干啥？怎么拍呢？在拍谁呀？拍。很坚韧。29集哭得稀里哗啦，29集我也在哭，我看到29集也绷不住。但是小水母它不会让我觉得看完之后很痛苦，它不会让我觉得很痛苦，它只会让我特别享受有那么一段的经历。因为他虽然过得很艰难很苦，但是他一直是被爱包围着的。周富之，你冷不冷？不冷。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到我的那些处理，就是周富之他不明白小水母为什么突然问他周富之你冷不冷，但是每到小水母状态不对的时候，他都特别认真的去回答他很认真的回答他，因为他周富之他不是一个单纯的傻傻的一个形象，他是一个外表粗犷、外表阳光开朗，然后大大咧咧的，但是他非常的细致有细心的一个人。所以在那个时候，他收起了以往的那种，我对他的处理就是收起了以往的那种嬉皮笑脸的一个感觉，就很正式的、正经的去回答他不冷，好像有了一种穿越时空的中年周富之对他的一个回答一样。包括在他后来跑出去，他们在那个秘密基地里，然后小水母说如果要是怪你会怎么样，然后周富之当时我的回答也是非常认真的去说，就是如果我们之间有什么误会，那一定是我做错了什么事让你误会了，也回答得特别认真。不能剧透太多的剧情了，我们再聊一聊别的吧，聊聊人设，不然的话我怕没有看的人都不知道怎么看喽。希望你们去体验一下，我觉得这个是真不是虐剧的那种让人心里堵堵的，它的结局包括后面解开迷雾的一个状态都是让我看得很爽很通畅的，所以不要担心会觉得这部剧很虐而不去看。对，它只是更多的我觉得就是牵动了对亲情的那种羁绊，然后会让你很有感触，可能会伤感一些，流眼泪怎样的。但是后面因为事态的发展都是非常积极 HE 的，就不会担心
会让你自己心里添堵，所以大家可以大胆放心的去看。为何坐牢？这个倒没有过多的交代，包括我们在这个剧情里也没有交代，更多的是来源于原著的一个设定。对，我们没有交代他为什么坐牢，我也没有去就是深度去解析为什么没坐牢，为什么去坐牢，因为这个确实没有去讲嘛。然后构思了一下，大概就是被人陷害或者是怎样，不然以周富之的明媚的性格，他不会做这样的事情啊。但那个时候没关系，一会儿再吃吧。无法自拔，为什么对穿越时空过去的小水母特别的好？这一点我也想过，就是像小水母，他遇到的妈妈、爸爸、姥姥、姥爷、爷爷奶奶，每个人在02年遇到他的时候，都对他特别的有亲切感。我觉得这就是一种很神奇的解释吧，一个很神奇的设定，就是血缘关系。就是血缘关系会让他们不自觉的去亲近小水母，会对他有那种亲近的感觉，而且小水母表现出来的也特别的有归属感，对于他们的感情。穿越回去以后为什么要烧纸钱？因为在02年的周富之的认知里，他可能认为小水母已经去世了，所以他接受不了这个事实，又很想让小水母知道自己考上大学，就是又很笨拙又很幼稚的一个行为吧。因为02年那个时候，周富之他其实说白了也是一个刚高考完的一个男孩少年，所以就会有一些直白单纯的一面，就会在那个网络不发达的年代听到网上的这个讯息去做这种傻事，但也侧面反映出了他对小水母确确实实是很思念的，不然的话他也不能说是能做出这样的举动，对吧？因为大多数人，包括他一个考上大学的人，大家肯定都知道是假的，但是他内心就存在着一丝的希冀，就是希望可以或许有用，或许能有让小水母知道这个好消息，或许能分享给他这个喜悦。所以我觉得我们可能会觉得很疑惑的一个东西，你带入周富之在当时的情境下的视角来说的话，它就会是另一种看法，另一种感受。我们可能会觉得很无厘头，很无解，很莫名其妙，但是在那个时候，像我刚刚说的，当时的时代背景下，然后周富之对他的情感的状态下，然后就是很合理的一件事情。这么大庭旁人直接车上了。天台上转身那一刻，那场戏，当时是我在杀青那天拍的那场戏。那场戏之后，我就是拍了一个雪的造型嘛，一身雪的那个造型。当时我就跟包子说，那是我俩包子第一天对手戏，当天的第一场对手戏，也是我的最后跟他的一场对手戏。我说我拍完这场戏就杀青了。因为我们在拍小水母的过程当中就很开心，很快乐，包括静怡、一航，还有魏尊他们，我们都挺开心的，相处的都很愉快，所以确确实实带入角色之后拍那场戏，即将杀青的时候都舍不得，然后刚好那场戏又是一个很符合那个情境的剧情的一场。然后我就挺带入那个舍不得的那个情绪的，然后就特别能捕捉得到那个不舍的那个感觉，然后带入到角色当中，然后给它放大，
所以在拍那场戏的时候也特别能共情周富之，就很难过吧。而且从他们两个人的视角，无论是在他的视角或者在周富之的视角，看到那个样事情的结果，就是会让人很心酸，很难去表述的一种情感。它很复杂，但又很记忆深刻。当时原剧本上的台词没有说让我去哭，没有让周富之哭，就是原剧本它是因为是闪回他的梦境，剧本的描述是周富之微笑着对小野说：“小野，你饿不饿？”然后就转身就走了，是微笑的，全程微笑，没有说哭什么的。但是在当时拍那场戏的时候，虽然知道那个应该是按梦境，两个人毫无牵扯，但是就是一种莫名其妙的情感涌现，止不住，很难过。所以我在当时，你们要是注意到我在拍那场戏的时候，我虽然哭得很大，但是我的嘴巴都是一抽一抽的，因为我在努力的去让自己微笑，努力的想要让小水母在那一刻看到的是父亲慈祥的一个眼神，但是真的很难过，很纠结，很复杂的一个情感出来。所以就是最后的呈现就是嘴一直在强颜欢笑，然后眼泪是不停的往下流。那场戏拍完，我在天台上也哭了好几分钟，就是带入到周富之的情感中出不来。而且当时我是转身走掉嘛，我走的时候那段路很长，那个天台大概得有个30-40米吧，一直走一直哭，然后就听着后面越来越远的很撕心裂肺的喊爸，然后就超级难过，不想当棒棒了。因为周富之他是很乐观，也就是因为他为什么一直勇敢的有韧性，有那么的乐观，是因为他没有退路，所以他一直在自己强撑着，一直在努力的生存吧。当时看到祝金野给他说的那段话的时候，就好像有了一种可以依靠的一个情感，就绷不住了。你想想，一个10几岁的少年在外面工作，当时的设定已经工作了20天了吧，20天还是1个月，反正也挺久了。所以在那种情况下，他又很渴望学习，然后每天只能扛着那个扁担。所以在看到祝金野那一句鼓励的时候有进步，他就特别好像找到了一个情感的宣泄，情感的依靠，不想当棒棒了，发自内心的不想当棒棒。我还记得那场戏是我拍的第1场戏，前面我还在说周富之你真的太厉害了，还在给自己打气，就是估计坚持不下去了才要给自己打气吧。谢谢11姐的嘉年华。请假也被老师拒绝，但规矩就是规矩嘛。挑扁担那一刻是专门去学了吗？没有专门去学，我就是去网上看一看嘛，该怎么样去扛扁担才是正确的。就算我没有去学过，我也小时候看过《西游记》，然后也看过电影电视剧，
也观察过，在上大学期间也观察过角色，然后像这种感觉还挺简单的吧，就并不是很难学去挑扁担这个东西。对，而且我看到大家关于于叔挑的不好，那是因为他本身的人物设定就是不太会挑，所以我们两个当时的呈现出来的东西都是人物该呈现的，不存在谁会挑谁不会挑啊。对，我跟一航我俩就是本身的设定就是那个样子，我还挺喜欢的，很生动那2场戏也是。如果周富之知道自己助人为乐之后会发生这么多的事情，还会继续做吗？很难说。如果以我们的视角来看的话，他可能不会去选择继续做。但是周富之在那个少年的情况下，我觉得他很真性情，他可能依旧会去做，知道可能做了这件事之后会对有不好的影响，甚至家庭破碎，但我觉得他可能还是会去做。为什么未来的周富之没有给小水母讲过爷爷奶奶？这个我还真忽视掉了，我还没有去究其去想过这个原因。对，我觉得这个也跟剧情推动有关系吧。如果小水母过去找完姥姥姥爷就要去找爷爷奶奶，那大家就对这个剧情就会提早有一个预判。但是如果是像这样处理的话，它的设定是这个样子，就当爷爷奶奶突然出现的时候，就会说哦，还有爷爷奶奶这条线。我觉得这个还好，不影响整体剧情。具体的逻辑原因的话，没有说在这个剧里去强调。真的只能休学啊。对，当时我跟一航我俩挑的那个担子确实很重，就是真的很重。我们两个挑的那个担子就是会把我们那个担子都会被压弯，然后去扛着它的时候会那种一晃一晃的，就弹性，它真的蛮重的，还挺难扛的。对。然后就是扛完那个扁担，可能确实方法也不熟练，肩膀也是很疼了1-2天。然后我们那个也都是真的去把东西拿过来。你要是真扛一堆空的东西，那就没有那种感觉了。所以我觉得这个还好，没什么好争议的，就很真实。对，我估计也是，虽然没有说具体的详细描述，我估计爷爷为什么不去，周富之为什么不就是说是孤儿的话，就是可能是爷爷奶奶的原因，他们就可能不想让别人知道吧，就像02年的周父周母一样。2只手抓住绳子就不会晃了。对啊，我是这样挑的呀，就尽量后面2只手抓着绳子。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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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噔噔噔噔。报销，我没办法给大家报销啊！我刚刚发了2个红包，我再发2个红包，大家自己领一领钻石哦。不话可说。噔噔噔噔噔，噔噔噔噔噔。纸巾哪里报销？纸巾左上角的红包里啊。喝酒。
昨天我看了66集，我今天一定会给它看完的。看完我反复拉进度条，我昨天看的时候就是看到后面之后，没看过瘾，再看一遍，再往回拉一下，每次拉都会有新的一个感受和体验。小水母真的，而且小水母的信息很多，不能快进，我就一分一逐帧的去看的。连线巨轩吗？包子在吗？包子也不在，包子不在。你回来了？叫我。我跑出去了，我跑到这门口。那我这不就来了？对啊。亲签报销，亲签为什么我来报销呢？亲签怎么还是我来报销？这我不太懂啊。哎，为什么是不是镜像？这样好看。为什么？搞笑的时候很搞笑，哭的时候真的还是挺温情的。我觉得我看小水母的整体一个感受就是幸福加倍，心里暖暖的，觉得很美好。虽然说故事有一些很多坎坷，他们的角色刚开始都很坎坷，但是让我感受到了每个人物的生命力，我觉得很美好。我真不骗你，要不然我能这样吗？很有力量，我觉得他们每个角色都很有力量。对，是的，是的。今天主要就是聊聊剧情啊，聊聊角色啊。还有一个说法，但是我觉得这个说法可能很多人不是很喜欢，能接受，就是大结局他们的一家团圆，到底是小野现在在做梦，还是说之前在做梦呢？不知啊，看你更愿意相信哪个结局吧。不过我很喜欢小水母我们最后的结尾，我觉得应该是这样，很圆满，心里很幸福。哎，你们还记不记得第一集的那个出场？就第一集的出场，小野小水母视角里看到的姥姥、姥爷、爸爸都是很清晰的，但是没有爷爷奶奶，因为他没有见过爷爷奶奶，所以他那第一集那个幻境没有爷爷奶奶。然后呢，妈妈只有一个背影。为什么妈妈只有一个背影呢？因为小水母从来没有见过妈妈，所以他想象不出来妈妈是什么样子，他的幻境清晰的只有姥姥、姥爷和爸爸。我这个也可以啊，哇，还不是可以的。然后那个谁，那个周金野的视角就是一家很团聚，很干净。那你这个要是打个彩灯呢？这个那太亮了，对，那脸上太多光了。谢谢大家喜欢小 CP， 拆 CP， 拆 CP 真是我很早就期待它上线了，但是也没有想到会这么突然。很多视频都是熬夜剪的，熬夜剪。我得买专门买一个这种，就再买一个专门支架的地方。对。
是那个长方形的吗？就像什么一个螺丝一样。你们有？第一集就这么伤感，这个细节它是一个很细的东西，就是可能看的时候不会觉得去发现，所以就在这个剧里，它也有很多这种镜头语言的东西，都是导演的一些设计，也有剧本里的原本的一些设计。你们可能在第一次看的时候不会发现，可以在第二刷、3刷的时候慢慢品。给你们看一下刚刚我们杭子的直播时候的视角，他在这里。周富之未来为何入狱？这个我们没有去深究，它就是剧本的一个设定，开始就没有去过多的去探究这个问题。这是谁呀？最帅的我，杨人。我都看不出你。呀，哎呀，人太多了，他们老要拍到我。老要拍的人太火了。你下播了？我刚刚还看你在播着呢。没有，我手机给撕毁了，让他聊几句。待几天啊？待几天？待几天？待几天？我们走了，你还在这待着。你白天在那里看他拍照的时候，我都在。上午在那边。在我们那边你在吗？对啊，后面我给的时候你在？真的假的？刚开始没在，那你没直播是吧？没播。知道是惊讶吗？我本来不想惊讶啊，结果粉丝甚至他都想象不到。满世界都是。对，我真没招了。甚至想象不到。对啊，一定有很多。肯定有的，但我不想透剧情。结果哪有什么剧情啊？哪有剧情啊？哪能藏得住啊？现在还。也没啥那个。可以啊。没错，就是奶奶的设定，它也很神奇。奶奶的设定是盲人，然后他有一个提到的是他会摸骨，所以就是带点玄学色彩，跟这个穿越时空的这个设定就会是同类型的，都会带点玄学色彩。所以奶奶她能第一个发现小水母是周家的孩子，周家的宝宝，这个并不会让人觉得突兀和奇怪。这场戏拍完，我们6个人都不想结婚了。我其实打死我也不敢结婚了。真的恐婚了。我说今天这个完全不太想结。对，这太真实了，6点那个3点半前化妆。是啊，过总的声音，结婚的流程。他们都能听得出来你的声音，过儿。那给我晒的。他们都听得出来你的声音，你要不要出现一下？我不要，我现在这样多搞笑。那啥，你悄悄的出现一下。这谁能看得出来？这谁能看得出来？哇，这皮肤非常好，不是今天。你该不会已经流入后了吧？也是个没有。马上有了，我跟你讲。对的。刚开始别认出来了我，然后我坐在那里直播了一下，就像那些人说的，超过。立刻给你拍一个发上去。主要你的声音太有辨识度了，不行，因为大家都是从你那个小羊特效开始认识你的。对，我那天不是跟韩宇同拍嘛，然后他跟我说啊，我只见过你动漫版。对，动漫版那都成为你的形象了。对，你这样就可以播了。这是我的本事吗？这都是我没错。捂得好严，是的。他也社恐。还是后面直接上台了，个人小演。凑近一下，凑近。哇，头领。
啥法图？就把我们那瓶大矿泉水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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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在这里人多。还要矿泉水。今天结婚了呀？是的，今天我们集体婚礼，今天6个人的集体婚礼。喝矿泉水吧，我们也拿矿泉水。不用。那我觉得晚上有点凉，没有什么。而且我觉得我在剧里看剧的时候有一个享受，就是像包子，还有静怡，还有一航，还有魏尊，他们的演技都很好。然后包括里面的一些我不认识的一些老师，像于文胜，还有于叔的妈妈，我的父母、姥姥姥爷，每个人的演技都很带入，让我完全不会让我觉得跳戏，完全不会让我觉得这是在拍戏。哪怕是火锅店的老板都让我特别的带入共情。我觉得这一点很难得，就大家都是真正的在去做这个项目，包括导演邱道路当时在拍的时候，也对大家也很有要求，所以我们在每个剧情每一段落去表达情感的时候都没有去敷衍出现的，不会有这种情况，所以就看的时候不会让人觉得这是出戏的，就会很带入，很爽这一点。噔噔噔噔噔噔噔。而且每次看到包子哭的时候，就觉得哇，演得真好，给我感动的不行的。父母爱情也是很好的，很幸福美满。都别跟我抢。今天我自己要一个人拿行李。我之前钱老板带货的时候，都在直播。父母爱情，是的，是的。哎，你这直播还是个镜像的，是吧？我不知道啊，我们在海边，当然不知道。对呀，好红。对，自我救赎和亲情和解。我要去。哦，不好意思。OK。吓死了。等。我还想说。等收工以后再说。收工以后再说。找到属于我的直播间。对啊，小水母看的很难保持眼睛干燥。我找到属于我的直播间。咱们是放饭了？没有休息，他们那边在休息。对呀，包子的哭戏确实也很有感染力啊，所以我们俩对着哭的时候就会觉得就都能从对方上感到情感的反馈，就很酣畅淋漓。不知道你们能不能 get 到这个成语，就是我能用酣畅淋漓来形容这场哭戏，就是我俩跟他一起搭戏，哭的确实很爽。凉喽，受不了，我跟这个要再过10分钟。盐有一点点盐。刚整了一口，想念你姐。周福芝做的奶茶好喝吗？还行吧。好，你把手机给让我吃。哭爽了，没错，哭爽了。那你看一下这3张生活中，算我吃的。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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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哭得像烧水壶一样。你战斗力那么强啊！这应该是我今年带入角色中最伤感的一个角色，好伤感，生离死别。那我们注意这个给你们。注意和保护你们。他们说我1打5，我哪打你了？他其实都是那边来打你，我过去攻击那边。是这样的，我来辟谣一下啊。
他虽然没有1打5，他1打4，但他也没保护我。他就在那里打。我在他打的可开心了，他打的可开心了，就是打的非常的忘我，已经。然后后面的人来攻击你，我是不是直接游过去，梆梆梆？他是以进攻为防守，就被以进为退。以进为退，我们根本进不了身。对，张金怡在后面，我在这打他们突袭你，我不就游过去了吗？我以为你游过去。昨天我们打水仗，刘宇航一个人，因为他们一个人战斗4个人，贼恐怖啊！让我第一次认识到有人打水仗可以这么的凶悍。他们仨已经没有。但是你们不说有点后悔吗？有点后悔，其实我现在还是有点那啥，还不如拼一下。对，现在还是有点在想去反抗一下的。但你反抗，你肯定会呛水，因为你只要跟我反抗，我就直接往你脸上。听他的描述，我都已经感觉到有压迫感了，太可怕了。为什么被打出来了？就我们昨天打水仗，根本制裁不了他。我们甚至联合一起都不行。我不是发现你3张扫这个吗？你看这个42杠1对吧？他拍不了，不是反骨，他就对，想再挑战一下。拿手机，然后一句台词，他拍了1个半小时。昨天对，在复盘失败的原因在哪？失败的原因就在于不够勇猛，不知道刚才一看都是不够勇猛。就这2句话，才1个半小时。很好玩啊，昨天很开心啊。东北人打雪仗练出来的吗？那不知道。打雪仗更猛。那都不是打雪仗了，那打冰块了。打冰块。我们那一年下不了几场雪的，怎么能跟他比呢？60.6，真假？刚刚我在千万别惹东北人打水仗。认识到了，确实厉害这一块，确实这个就是天赋型选手。讲那么多法，那如果在这喜欢玩的话，昨晚不累吗？昨晚还好吧，昨晚很亢奋。点关注，哦，关注了，关注。2个人对，1心2用，其实3用，我还在想晚上待会儿200天，谢谢200天的陪伴。副总没有戴眼镜吗？对，我们这次团队集体人都减龄了，我所有人都减龄了，你没发现吗？就变年轻了。思伟说他从20多岁变成了20岁，然后我是30多岁变成20多岁。哎，我好像也是啊。对，我们集体减龄了呢。都年轻了，因为都年轻了，没有那些糟心事儿了。恋爱中的人就是会，恋爱会让人幸福，幸福就会年轻。我说我们这报销纸巾，我左边发了很多的红包，大家可以先领领看，多领一领，多领一领。面膜是不是买小了？不知为何婴儿面膜。这回忆的漩涡快要把我吞没，求你别离开我，因为我欠你太多。受不了了，真好，太搞笑了。是不是被打得老惨了？那倒也没有吧，就是洗了个头而已。其实没有，你们都没回头。我们都背着身儿呢，就不敢回头。回头的话，一下都在脸上了，转过去了。对，所以其实我也没怎么，只敢偷偷的看他2眼，根本看不着他，一回头那水花就过来了，没有回头的机会。谁在唱歌？航子在唱歌。噔噔噔噔噔噔。
噔噔噔噔噔噔噔哒哒哒哒哒哒，是吗？一个都没领到，那我多发一点。一直没事。啦啦啦啦，我亲爱的你呀。那个大杯，你那个防蚊的，我的，从电视上喝下。哎，你真不行，你这个就跟喝醉酒了一样。拿着，就这个3盒。离职了，会有更好的在等着你。巨轩吗？巨轩呢？再巨轩啊！再轩再轩。晚饭还没吃，但是我的午饭吃的比较晚。我的午饭是4点多5点吃的，所以现在不饿。今天你开心吗？今天开心的。昨天晚上都成熊猫眼，我眼睛也是贼肿。我今天早上化妆的时候我也在看，然后我化妆的时候就不敢特别认真的看，你知道吗？因为我太认真的看，我的眼睛都会流泪，就会妆就花了，所以就看2下就忍住。很难受，很不痛快，所以我决定我一定会2刷的。所有人都在戴。我看那减肥比赛的。但我觉得很现实啊，现实中大家不会戴。然后我觉得他拍摄完了那个疏散人群，完了错过劫匪是吧？我就看到那儿。还没到这样。满眼的红血丝，抓不着吗？睡得不够就会这样子呀。那不是他的主线，那只是他的一啦哒哒哒哒哒，要和小水母连线吗？小水母不在，小水母如果在就可以连。如果他要是不回去的话，那可能也会在后面会有遇到不测吧，遭遇不测，很心酸啊。那场戏当时我还设计把那个包子裹在衣服里面，很真实。因为我想的是周富之，他不是说像小水母看到的那样把他抛弃，他是很爱小水母的，所以才会有这样的举动。这是一个很多爸爸都会做的事情吧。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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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却没时差。Hello， 小宇宙们，大家好。Hello， 卡皮巴拉们，我看你这个灯啊，我这样会柔一点，只想轻轻对你说，是吧？这个会对搞得柔一点。OK。更想象不到的快乐。这叫啥？等会儿告诉我。行，我都把链接发给你。我们仨都不在，思伟在罐儿那直播，宇航开了播，然后我在自己这里也开了播。你也想体验和航子打水仗？等他回来，我告诉你，他刚出去。我看，是有很多评论，他可能没有看太清楚，然后就以为周富之是自杀，但实则不是的嘛。就是你要多了解一下剧情的话，就会解开迷雾。我觉得这个小水母它还有一个比较爽的一个点是，它带着一点点悬疑的色彩，不会让人觉得这个整个剧情都能让你猜到，不会觉得很无聊。它其中有很多反转，包括一些人物的一些反转，都很有意思。但我不能说，因为有很多都没有看过，我如果跟你说了的话就没有意思了。现在等你自己去发现啊。等你看完之后，我们下次再
去聊一聊一些细节，希望你们能捕捉到更多的小巧思。答辩通过了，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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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答辩顺利。然后过2天马上就要高考了，考试的也记得要好好去努力去考试。快退出直播间，快去好好去学习考试。刘叔跟周富之的兄弟情也特别好品，真的。我记得有一集是24集还是多少，我记得不太清楚了。就是刘叔在现代，他依旧不甘心，不相信自己的好兄弟周富之会跳楼会自杀，所以他一直在探究真相。然后刘叔的这条线当时拍摄，因为我没有跟他有对手戏，现代的时候的对手戏嘛，所以我并没有知道这场戏的呈现是什么样子。在我看到24集的时候，我当时看到这一块也是哭了，忍不住就觉得哇，好兄弟。就是还有一个人在你看不到的地方去想着你，牵挂着你，很感动。刘阔，我找一下这个地方都不深熟，就都不深。都不深熟。那切掉，这前面应该还有吧？怎么说呢？就是这个就可能它就是一个不体现任何的有用没用啊。每个职业它都有它的那啥设定是这个样子。这个是正题的。只能说坏人太狡猾了，坏人太狡猾了，欺骗了很多人，包括小水母都能被欺骗。你切了一下，他就不还你就傅太太出现一下，傅太太在吗？不在。六六你姐不在吧？他去跟过儿聊天了。你找他不？没事，他聊吧。我把他拽回来。没有主要是直播间有人在 Q， 没关系。不，他们聊他们的，他们聊他们的。这个也慢呀。哎，这慢了吧？我再看。从办公室出来是什么感觉？老师们，你们都吃过饭了没有？没有，吃过了。1.5。有没吃的吗？还没。怎么了？要开始了？对。好。那哥，你吃吗？我给你。没有，我拿了，我还没吃。行。没关系。OK， 还好，不是很饿，也可以直接开拍。没事，拍的时候桌上有菜。哦。周富之最让人心疼的一个点是什么？我觉得最让我心疼的是他那股不服输的劲儿，而且他不想连累任何人。当时火锅店他也走得很干脆，因为他不想让身边的人受到伤害，一切都自己承担着，然后告诉父亲自己有钱，实则是没钱，实则是悄悄去努力，然后就是告诉也不想让母亲知道事情最坏的事态，所以他一切都自己扛着，又很坚韧，然后又是一个很少年人，他的品质吧让我很感动。谢谢 SUNNY， 谢谢大家的礼物，琼楼玉，谢谢派派，谢谢心之所向袁志杰，谢谢君君的跑车，副总想要我的银行卡。对的。周富之跟他的家境也差很多，所以当时他在送护手霜的时候就会很自卑，迟迟没有送出去过。所以当时小水母照顾了他的自尊，周金叶也照顾了他的自尊，很感动。也是在那一刻吧，3个人就和解了，在秘密营地的时候。咱们不知道，咱们找不到关键真的位置，主要是。我要准备去上班了，就要跟大家说 say goodbye 啦。对，
等我们明天、后天还是怎么着，再继续去探究小水母的剧情吧。大家记得去看哦。我看现在收藏多少，你们帮我看一下收藏是多少。不知道能不能12点之前，24点0点之前，看看能不能到100。不敢想，有点敢想，不敢想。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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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小狗耳朵，下次再报销纸巾。79.4，87，减多了呗。对，希望今天可以破100万。就是我整完之后，因为我只能整个大概，然后我感受到87，还有13万，多刷嘛，多看。有希望，有希望破100万，继续加油，我们。野鸡派的哒哒哒，噔噔噔噔噔噔噔，好想，如果包子上线一下就好了。行子下线了，行子。拜拜喽。直接放一次。拜拜。